那如果你手上是有这本课本的，好，请大家翻到第19页。好，好，那我们就把前面的故事稍微做一下前情提要。那当然就是这场法会，首先一开始的时候就介绍所有会与会的主要的人。好，那大概分成几群啊？第一群就是佛陀的大弟子那些。比丘尼就是大阿罗汉他们，那么第二群呢就是所谓的菩萨，或者我们称为大士，然后再来呢就是天龙八部以及其他的人。好，那当然还有除了学生之外的其他的人类，就是譬如说这个阿瑟斯王他们是地主嘛，他们是地主，所以呢他们会出席。好，那大概就是前面是介绍这个入场。那入场之后呢，看到的画面是什么呢？看到画面是，这个主讲者，也就是我们的释迦牟尼佛，他是对着菩萨们，他对着菩萨们呢，在讲什么呢？在讲《无量义经》。好，《无量义经》，当然我们现在简称就是《无量义经》，可是它的全名就是《无量义教菩萨法佛所护念经》。好。那我们把它比喻成为说，因为这菩萨们呢将在这一场法华盛会里面呢担任什么呢？担任辅导学长，好，担任辅导学长，所以他们有身上有很多职务啦，就像我常用这样形容啊，就是我们在开一个课的时候，那我们就会召集一些乐众的志工来说，哎，那我们要开这堂课需要很多的帮忙的人，除了主讲的讲师之外，那有人负责报道啊，哈，那有人负责这个等一下中午是不是要准备便当啊，哈，然后呢还有就是有很多，哎，还有要找两个口条很好的来当主持人啊，还有一些呢要管灯光啊，要管视讯啊，还有一些就要分配下去做各组分组 的带领人。你大概想象这就叫辅导学长，我们说助教也好，小老师也好。那么这些菩萨们呢，他们今天在这一场盛会里面，他们所扮演的角色就是这个。好，所以他们等于是在辅导学长行前讲席的最后总冲刺，就是佛陀呢就对他们讲的无量义经。那么这个无量义经也是就是教菩萨法，所以他对菩萨讲很快，因为每一个菩萨他都具有相当的愿心了，已经发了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了。那么他也行菩萨道行了一阵子了，所以当佛陀在交代他们说，哎，等一下我们要再跟这个在场所有的这些学员们在宣讲这些东西的时候，那你们分别要扮演什么样的角色，这样。好，那然后呢，那个讲完了无量义经之后，那这个佛陀就进入了什么无量义三昧嘛。好，那我们有讲过什么叫三昧，对不对？但他一同时进入三昧的时候，同时他的白毫间放光，那放光投射到东方18000个国土。那长文里面呢，大概介绍他放出来的光，我们可以看到些什么画面。18000个佛土足够我们把一个佛国的从最底层的地狱到最顶的有顶天。好，那佛陀在讲课，佛陀怎么样诞生，怎么样住世啊，就是诞生在这个佛国，然后怎么样讲学，怎么样灭度之后呢，他们又怎么样起塔来供奉佛的舍利。好，当然我还是上次有跟大家强调，就是说我们的想象力是说观众不可能就是从头看到尾，就因为时间很长嘛，所以他是在这18000个国土里面呢呈现了这所有的状态，呈现所有的状态。好了，那大家看到以后呢就觉得哇好精彩哦，就非常非常非常专心的看啊。我想这个比喻没有很恰当，但是大家应该有切身经验，就是你去吃喜酒的时候，有没有就在等菜等的时候，那请客的主人怕大家太无聊，于是就放什么投影片，对不对啊？放哦，新娘子从小，然后新郎从小，然后他们怎么认识，那就可以让我们怎么样不会等菜等得太无聊。那当然
佛陀放光不是为了要让大不会让不是为了要让大家不无聊，好，而是说他做一个概说，好，做一个概说，说，哎，等一下我要讲的内容是什么？而且我放光以后，你看到的就是现在的十方国土的状态，那我们也是其中之一。好，那我一开始跟大家分享的时候说，《法华经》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隐藏版的功能在什么？好，就我再次要再重复一下哈，我们常常以为一本经书是要教我们如何做事，教我们道理，或是我们在这个课本里面呢找到我们人生疑问的解答，这是我们一般人对于书的期望。好，书的期望，所以你去到那个书店的时候，你会看到，哎，我想要学理财，好，我想要开始，哎，听说人家股票很赚钱，所以我想要理财，所以我就会去那个理财的部门呢，我希望找到一本书能够马上教会我，那个书里面会有一些方法教会我如何进入股票市场，如何能够赚很多钱。好，这是我们对书的大部分人的期望，所以尤其是经书嘛。好，我们认为说，哎，这个经书里面一定会教我们什么道理。的确，好，的确，这个《法华经》有讲很多很多道理，但是有一个隐藏版的东西是我们不容易发觉的，但是我觉得那才是真正重要的，就是什么？开发我们的想象力。好，开发我们的想象力。那我再次强调，开发想象力为什么重要？因为如果我们的想象力没有被开发，那我们如何能够了解佛陀所讲的那个无限大，那个无量寿，那个时间的无量寿。好，那如果我们没有办法跟他同步想象这样子的东西的时候，那我们如何跟他心心相印？好，你说老师你在讲什么？什么心心相印？好，那我讲佛言佛语，你就觉得这样比较了不起一点，那叫做感应道交。好，感应道交就是说，我跟佛陀之间呢，我们两个是互相知道对方，我知道佛陀是在想什么，佛陀会怎么处理这件事情。那讲感应道交就听起来就是我觉得啦，不是人话，就心心相印，就是说啊，我怎样立，你怎样挂呢，叫心心相印。好，好，所以当我们在学佛的时候呢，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我常常在讲说。像我们没有办法想象释迦牟尼佛怎么在想事情，可是我们可以想象我们身边有的大师嘛。好，慈济的朋友，当你碰到什么困难的时候，你就想想看说，哎，那如果是上人，他会怎么想？他会怎么对待这个我讨厌的人？好，那法鼓山的朋友就会应该会要想一想，圣严师父会怎么想？好，那佛光山的朋友呢，应该会想说，哎，那星云老和尚他会怎么想，或者是心定法师怎么想？好，你认识的法师，你钦佩的法师会怎么想？但这就是感应道交嘛，对不对？好，所以《法华经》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要开发我们的想象力。所以这个第一次的放光，好，第一次的放光就是带领着我们开始去有心理准备。接下来他要讲课的方式是这样的，所以我们必须要具有这样子的能力，可以跟得上他的脚步，去开拓，好，去开拓我们脑袋瓜的运用空间。好，所以他放光嘛，那当然祖师大德会告诉你说，哦，放光的意思就是代表要开课了，要讲课，就是要照亮我们的无明，就是把我们的黑暗的部分呢，我们很暗很暗的部分，把我们照亮。好，那你也可以这样子去想象。不过我觉得啦，就是我尤其是对于《法华经》没有很熟悉的，我觉得我们还是停在那个这位老师他要开始上课之前，他先预告我等一下要讲什么，我所要告诉你们的。佛国的理念是什么？好，什么理念呢？我先用投影片让你们看一次，这投影片比我们在这个喜宴上面看到的要高级很多，对不对？它是 3D 成像，而且有声音，啊，还有香味，哦，好，所以好啦，那大家都看得很高兴的时候，这时候怎么样？噔噔噔噔，谁出现呢？
主持人出现。那主持人他们是双主持人，他们不是单独一个主持人，因为一个主持人很干嘛，一个人在讲话，所以他们两个出现。那出现的时候呢，先发言的是谁？他不一定是用嘴巴讲，是弥勒菩萨，对不对？那弥勒菩萨就比较接地气嘛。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弥勒菩萨哈，弥勒菩萨比较接地气嘛，他就想说，哎，佛的这个老师为什么放光呢？好的，那你会觉得说奇怪了，你是主持人，你会不知道哈？当然他知道，对吧？所以他就说，哎呀，那一定大家都很想知道啊。那我应该问谁呢？哦，有一个法王子。什么叫法王子？就是在菩萨群众里面呢，是最了不起的啊，在居于首位的啊，就太子级，就是最早报最厉害的啊的一位菩萨，叫什么？文殊师利。文殊师利他在 佛经里面的角色非常重要，他代表着什么？智慧的象征，智慧的象征啊。那我们都常听说他嘛哈。那你不要把他搞成跟舍利佛搞混了哈，他是个菩萨哈。好，那他是个菩萨，然后呢，他智慧最大最高，而且他的历练最丰富，他是跟佛最久的，所以弥勒菩萨讲说，哎，问他绝对没错啊，他是一个最老鸟的老鸟啊，那他一定知道是怎么回事。好，那所以呢，他就开始要问。好，那你看哦，他们要问的时候呢，很有趣哦。他不是直接问，他如果直接问就说，哎 ，hello， 文殊师利啊，这怎么回事啊？那就训掉了嘛，哈。然后我想，他有那个直播的那个效果在，所以弥勒菩萨呢，他就开始讲说，哎，文殊师利啊，我跟你讲哈。我刚刚看到什么东西，好，他要用他的文字叙述，用他的嘴巴呢重新讲一次现场的状况，所以我说他是有点直播，有点现场转播的意味。好，所以他就说，哎，文殊师利啊，导师为什么会在眉间摆好 大光普照，然后这个天上会下很大的花，然后呢大家都很开心，所以他是在描述那个现场，描述那个现场。所以上次我们有讲了说，在我们佛经里面呢，我们介绍两种文体，一种文体呢就是长文，好，长文，另外一种文体呢叫做偈子。好，那他就用偈子就好像是用诗歌般一样的在唱诵着，在唱。好了，那就开始唱了哈。那这唱这么一大篇哈，等一下我们慢慢来欣赏他唱什么东西哈。所以他就说，嗨，我要唱给你听。好好，那在唱给你听之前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位弥勒菩萨。你说老师到底是弥勒菩萨还是弥勒佛啦？这是我们平常会讲说，哎呀，你看我这长相就会被人家说长得跟弥勒佛一样，什么意思？胖胖的，好，然后就笑呵呵的这样，好，那就像一个弥勒佛一样。但其实在佛经里面呢，这个弥勒这个名称，他是菩萨，他还是菩萨 的身份。那我们知道他将来会成佛，就是 他有他他以前，我们再一次讲，所有的菩萨都是以前过去 曾经成了佛，然后呢因为要度化众生，所以扮演着菩萨的角色来到我们的面前。好，那所以我们大部分我们的我们台湾人啊，中国人呢，我们印象中的弥勒菩萨或者是弥勒佛，他就是那个布袋和尚的样子。好，他那个样貌是在历史上面是有这么号人物的。好，那他的名字叫布袋和尚，他就背一个布袋，那个布袋里面可以变出很多花样来。那个金庸的小说里面也有用到这样子的形象，就有一个百宝袋。那百宝袋里面可以抓很多东西出来，也可以把人塞进去哈。好，那这个布袋和尚他往生的时候呢，就留下了一个偈子，好，留下了一个偈子，就是弥勒真弥勒这样。那所以大家就说，哦，原来他留下来的痕迹是要告诉大家他是弥勒佛的现身，好，就是哦，他是弥勒佛扮演的。那所以呢，从此以后的中国人呢，就把弥勒佛的样子就想成那个样子。好，那我今天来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弥勒佛这个角色，那他很重要。首先呢，弥勒佛的这个，我们是
是翻译成弥勒。好，它其实它是有，它那个梵文其实不太是这个勒的音，它有点特的音哈。那不管怎么样了哈，那它这个名字，它这个姓氏的那个真正的翻译就是慈悲、慈爱哈。所以有时候呢，我们会看到，当你看到有人讲说慈氏菩萨，姓慈的，哈。这样第一点看到啊，慈哈，就是慈爱的慈，姓这个慈氏嘛，就像我叫朱氏这样，懂吗？啊，我姓朱的，我叫朱氏这样。好，就是说他是姓慈的，好，所以会有人讲说慈氏菩萨，所以当你看到慈氏菩萨，他讲的就是弥勒菩萨。OK，第二个名字呢是阿逸多，阿逸多哈。那在有一些经书里面呢。这个释迦牟尼佛，他对着弥勒菩萨在讲话的时候，他不会叫他弥勒哦，哈，因为弥勒菩萨是释迦牟尼佛的继任者，就是下一次要来到娑婆世界，传法的佛，而且跟释迦牟尼佛一样，他会出生，然后在君王家，然后呢会出家或者跟释迦牟尼佛一模一样，所以他是他的继任者。那你觉得你就像你想想看嘛，哈，我一个公司的老板，他对于他的继任者，通常那种感觉是不是像他的儿子一样？所以他叫他阿逸多，他不会叫他弥勒。所以你会看他在那个讲话的那个过程里面，他会叫他的名字的时候，他会叫阿逸多啊。好，小多多，对不对？啊，所以很可爱。所以佛经有时候也是很恼人，就是这样。哎，突然之间跑出个阿逸多，他是谁呀？啊，阿逸多，啊，是弥勒菩萨的名字。好，所以我们有时候会说他是当下来生弥勒菩萨的意思。所谓当下来生的意思是说，下一任会来到娑婆世界的佛。好，所以他是衔接的第五尊佛。好，就是在释迦牟尼佛的后面。那他现在在哪里呢？他现在哈，就我们定义他现在在哪里呢？他现在在兜率天啊，就是我们讲说天是不是在上面，对不对？是天人的那个境界哈。他在兜率天，那兜率天有分内院外院，他在兜率内院在讲法。好，那在做什么呢？在等待时机成熟的时候呢，要下来到娑婆世界，他要诞生，然后他得到的那一棵树叫龙华树，啊，龙华树。所以呢，常常我们看到佛经里面会讲说，哎，我们相约龙华树下见，啊，那不懂佛经的人就不知道你在讲什么，对不对？龙华树下是什么意思啊？那这就是我们的共同的语言嘛，哈，迷音哈。好，那也会说什么？也会有一些句子会讲说什么？龙华会上如何如何？就是说，意思就是说，下一次有佛住世的时候，我们相约要在那里一起来听弥勒佛讲课啊，弥勒菩萨成佛的弥勒佛来宣扬弘法。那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亲眼亲耳听到佛陀的教诲。好，所以我只把这几个重要的关键字帮大家整理出来，那也方便如果将来我们再碰到他的时候，知道他是怎么回事哈。所以弥勒菩萨很重要，对不对？因为他是继任者，所以你看这两个主持人，他不是随随便便就当主持人。好，一个是菩萨界里面的第一把交椅，好，第一把交椅。那另外一个就是下一任的继任者，哈，所以《法华经》很清楚的告诉我们，法华盛会呢是佛陀在交代后事，啊，在交代后事。那你说哦，那很悲伤？不不不不，不悲伤，那是必然的过程啊，就是说最后一节课了。那所以他要交代，所谓交代后事，就是要把这个家业，就是度众生，哈，那么传道弘法的这个工作呢，认真的、详细的、很慎重的交给他的学生。OK，好，那弥勒菩萨呢，在历史上非常非常的多样性啊。我们刚刚讲了，好，来，我们看一下这两个石雕哈。那左边那个也是弥勒菩萨，你说哇，老师他好像外国人哦，
对，我顺便跟大家提一下这个佛教艺术哈，就是在这个释迦牟尼佛讲道的那个，在他活着的那个时代，是不可能会把他雕一个像哈。那就算是佛陀灭度之后啊，蛮多年都没有啊，就是我不会去把一个不会去塑这个像。那一直到什么呢？一直到欧洲的文化随着十字军东征啊，欧洲的文化开始渗透到中亚来，好，越过土耳其什么，那开始呢，他们开始接触到西方的文化，那他们发现说，啊，西方的人呢会把他们崇拜的神，好，雕刻成一个永恒的石雕，那么这时候他们就决定说，哎。那我们也可以把我们心中最崇拜的、最敬仰的佛呢，也雕下来，所以就会有佛像。那这个箭头的时代，他们佛像好，不管佛像也好，神像也好，在欧洲也好，好在任何国家，你是把你当时代认为最美的、最完美的形象，把它雕成神像或者是佛像。这样懂吗？这是原来艺术创作的那种心思。好，我们把最美最好的东西呢，想象成天神才有的，好，或者上帝才有的，或者是我们讲佛陀，或者是这个菩萨。好，所以各位看到他这个长相，就是那个时候的外国人嘛。好，所以头发卷卷的，你看还有留着那个胡子，是不是很像外国人哈？这是弥勒菩萨哦，不要怀疑哦。你说啊，老师不是那个大肚子的，不是。好，请各位看到他是穿着草鞋，好，他是脚踩在地上。好，来看右边这个，这也是弥勒菩萨。好，他的双手是摆这样子的，好，摆这样子的一个手势，好，一个手势。重要的是，你不要去记那个手势哈，不是说我不讲究这些专有名词，我害怕的是大家会去执着这件事，大家会执着这件事。为什么？因为我常常在很多的场合听到有人开始去计较说，你们这尊释迦牟尼佛为什么手势不是摆那样那样，是摆这样这样？好，那我跟大家讲，就是说，一尊佛像，它要长成什么样子？他的手要摆成什么样子？好，他是要摆这样，还是要摆这样，还是要摆这样？这个是，这个寺院它的创办人，他心目中的这一尊佛的长相，或者是说，他希望将来他要分享佛法的时候，所有来的人来到他这个现场的时候，希望能够传递这一尊佛像的特色是什么？譬如说我举例讲哈，譬如说法鼓山，好，法鼓山的大殿，好，法鼓山的大殿的释迦牟尼佛。他比的是这个 OK 印，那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转法轮，这个是说法印。好，所以圣严师父他一直把，比如说法鼓山金山的总本山，它叫做世界佛教教育园区。好，所以认为教育是最重要，所以一直都把世尊就当成是一个最好最厉害的老师，所以他给他的手印就是这个说法印。好，但是他左手是放的定印，就是很安定的。那右手边的那个药师佛呢？那一般我们看到药师佛，他不是捧着药罐子，因为药师嘛，他是配药给我 治我们的病的。他可能是捧着药罐子，或者是捧着一个塔，托着一个塔。好，可是圣严师父他要给这个药师佛的手势呢，是这个。就手掌翻开来往下的这个手势，这个手势是什么呢？允愿，允许的允，愿望的愿，好，就是心想事成，就是你有什么愿望，你可以去跟他祈求的意思。好，这就是创办人他认为说，我心目中的药师佛是长什么样子。好，那弥勒菩萨这一尊，他这个手势也是常见的。在那个时代常见，可是我比较希望让大家看到的是他的两只脚丫子。
他两只脚还只是光没有穿鞋的哈，但是我们很少看到佛的脚是这样的。通常我们看到佛的脚或者菩萨脚，也菩萨常没有看到脚，因为他裙子穿很长。那佛陀的脚他就是盘的双盘坐，那他是交叉的站在这边哈，所以那个当下来生的那个意象就在他这个脚的动作上，当下来生，也就是说他是下一生才要来演佛陀的，所以我说他接地气嘛。 好，那我们再看哦，哇，这一尊就完全不一样、哦、各位，他也是弥勒佛，好，他也是弥勒佛，完全没有肚子，对不对？身材超好的，而且他做，因为他老师 你看他做这个动作好像对脊椎不太好，我们不能翘二郎腿。他在思维，我们常看到在有如果是中台如果有去过中台的那个佛教博物馆的话，你会看到某一个厅里面全部都是思维菩萨，但他们在想事情，他们在想事情。那这个四维菩萨呢很多四维菩萨就都是刻的是弥勒菩萨。那你看这一尊弥勒菩萨就非常的简单，好，他只看起来完全看不出他上身没穿的感觉，他只有下面围了一个布裙子，然后有一个流苏在这里，这也是弥勒菩萨。好，你说老师，那你这样子我就忘了我们原来讲的我们中国人的那个布，你网络上随便打一个弥勒佛，他就会有很多那种照片嘛，就是一个大肚子的财神的那种状态啊，都还有很多元宝啊什么的。好，那弥勒菩萨呢？我这里岔开一点话题啊，因为这里主角是弥勒嘛，哈。弥勒菩萨哈，后来一直被误用，因为他不是将来来吗？所以他是我们可以预期 会降临到人世间 的佛嘛，这样听得懂吗？哈，所以对比什么呢？对比于基督教的弥赛亚，就是基督教也是会讲说，好啊，你们继续乱吧，继续乱、啊、乱到世界末日的时候呢，就会基督会 再度降临，好，基督会再度，那所以我们就等那天来就得到救赎，这是一种思维模式，末世圣徒就说，所以我要把我自己整理好，所有东西都准备好，那么到有一天这个弥赛亚来的时候， 我可以赶得上啊，我可以有机会进去那个讲堂。好，所以呢在中国的后期弥勒佛呢就被冠上了这样子的色彩，所以很不幸的，好，很不幸的，我跟你讲 弥勒佛的，我们讲说弥勒佛的思想，好，他其实不是想，就是这个派系呢是从玄奘开始，玄奘去了印度带回来非常非常多属于唯识的，属于我们讲认知心理学的东西，好，就是瑜伽师地论，他带回来的东西呢，其实那个内容，那个经书里的内容呢，他的主讲者是弥勒菩萨主讲者，所以那一派的瑜伽那一派，或者是说唯识那一派，他们所尊崇的鼻祖祖师爷是弥勒菩萨，像禅宗的祖师爷是达摩祖师，这样听懂我的意思吗？那唯识学 的比祖师是弥勒菩萨，你说老师我真的是头脑要爆炸了，我还是觉得弥勒菩萨就是那个肚子大大的财神爷啊，那怎么能够跟那种唯识这么艰深的哲学理论，然后这么深刻的这种探究人性的东西扯上关系，完全就是被布袋和尚害了嘛。哈，弥勒佛当然是有学问的啦。哈，好，那弥勒思想呢本来是属于这种唯识的，然后有学问的，然后非常非常精湛的，就是因为他当下来生的那个角色，就到了明清以后呢他被拿来变成是奇怪宗教的一个借口，奇怪，我们不要讲他是邪教了哈，就是有人就说我就是弥勒菩萨，你们要听我的， 我就是上帝，他同时兼具上帝和弥勒的同样的意思，他说那个上帝那个弥赛亚来的意思，西方讲的弥赛亚跟印度讲的弥勒是一样的意思，好，就是天神要降临，那天神降临你们大家都要听我的，
所以大家要听我的，你知道那个我是谁？洪秀全嘛，这样听懂吗？白莲教。好，那很不只是白莲教，很多很多的就要起来造反的，要起来造反的，就打着弥勒信仰，打着弥勒信仰，就变成官方就会禁止大家拜弥勒佛，这样懂吗？好，那么好好的一个有学问的一个象征，就被搞得被政治搞得就变成我们不太认识弥勒菩萨，我们都不太认识哈。反而如果你到日本去的时候，你会发现世亲无着、弥勒他们本来就是一个脉络的一个思想的体系，所以我希望我在这里帮弥勒菩萨这个做一下翻案，就是提醒大家，不是翻案，他本来就不是我们想象那个呵呵一直笑的那个，还会喝酒，不是啦，不是那个，不是那样子的角色哈。那可是呢，他很可爱嘛哈，因为你看他其实是很有意思，在这里他是这个主持人，所以他就问这个文殊师利菩萨。好。那弥勒菩萨还有另外一个故事，这我一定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 我会去讲这些东西，都是因为在过去以来这七八年以来 我跟大家分享佛法的时候，就是难免会有人问这样子的问题。还有一个故事就是虚云老和尚。好，我们知道我之前有讲过，好，那虚云老和尚算是我们人间佛教的非常重要的革命分子。我们讲说宗教改革嘛，哈，那基督教宗教改革是马丁路德，那我们中国的佛教虚云老和尚非常重要，因为他是第一真正提出来说佛教是给活人听的，不是叫你念经给死人听，哈，所以建设人间净土，或是说提升人的品质，好，是人间佛教这句话是从那样子起来。好，但虚云老和尚有一个这样的经验，那么他呢曾经呢被，他就会被抓嘛，然后呢他就昏死过去呢，他就发现他在兜率内院，什么意思？他在弥勒佛讲课的课堂上 OK， 然后呢他听了之后呢，他就觉得这太赞了，弥勒菩萨在讲什么？当然是讲唯识啊，白法名门啊，对不对？好，当然是讲唯识嘛。然后他就觉得哇，太赞了，所以他就开始写笔记，哇，很认真，很认真。那老师也讲得很认真，讲到一个段落的时候呢，老师突然回头看说，哎，那位同学，你不应该在这里啊。好，就是讲对着那个虚云老师这样说，哎，你根本还没有死，你怎么会在这里呢？然后就把他 赶出教室了、哦、哈，他们也没有 Zoom 嘛，哈，也没有 YouTube 哈，然后就把他赶出教室，所以虚云老和尚就醒来了，就没死了。他本来被打快半死，他醒来以后就赶快把他刚刚记得的那些就写下来，这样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呢，在很长一段时间，有非常多研究佛学的大德们。他们都发愿，他们往生下一辈子要去兜率天，他们不要去极乐世界。你没有听过哈？我就碰过，有人跟我讲说，为什么我要去西方极乐世界？我说那你要去哪里？我要去兜率天啊。我说为什么要去兜率天？所有的大德都在那边啊。我说哇哦，你消息好灵通啊，那可以啊，就每一个人都可以发愿去哪里。好，但是重点是当时的这个净土，就是说我下一辈子要去移民去哪里呢，就开始吵架，就拉客人，不是拉信众，也很好笑，对不对？其实真的你想去哪里就去哪里。好，那你不要眷恋你没有无能为力的事情，其实你就可以往生的轻松自在。我们其实重要是这样，对不对？但是我们学佛那么多年，我们刻画那个西方极乐世界，那西方极乐世界是一个繁盛共居的世界嘛，所以你去到那里之后，你想要选哪一门课就选哪一门课，搞不清楚。如果那个时候你想要听弥勒佛讲课，就有一个时空穿梭机把你带过去，你不要在这里发愿嘛。好，没关系啦，我是说当时 就吵架，这样的嘛，就吵架 很可爱哈。有人就说哎，来来来来来西方极乐世界，然后那边就说哎，不不不不不，
这个到兜率内院赶快去报名啊，那个是什么，数理之优保证班这样。为什么要去兜率内院？因为你去那边当学生之后，当弥勒菩萨要下降到娑婆世界的时候，你就跟着他一起下来了啊，这样有没有好棒棒？有嘛哈。好，所以这是一个历史的故事，但我跟大家分享这些，就是说我希望把这两个主持人呢就把他讲的立体一点，而不是只有名字而已。那大家也知道说为什么他们两个是当选择 当主持人。 好，那我先预告一下，那弥勒佛问完了之后呢，那这个文殊师利就要出场了。好，那文殊师利出场他会马上讲答案。我跟你讲，佛经就没有这样子的事情，就没有说很快把答案讲出来。他就说哎，从前他就讲了，先讲个故事。所以我们等一下 会在第一品里面有好长一个篇幅，就是文殊师利在讲一段故事，讲一段很久很久很久以前的故事。好，那常常我们第一次 读经书的人就会觉得说干嘛啊，干嘛现在讲故事啊，啊我们就要听答案，你又要讲故事，很烦。你要有心理准备，那个故事绝对跟这个问题有关，这样 OK 吗？ 好，那所以弥勒菩萨、文殊师利菩萨大家认识了，所以两个双口对口相声呢他们就开始讲。好，那上次呢我有跟大家稍微提了一下哈，这个句子呢我们说因为当时翻译也好，它原来应该是要押韵的，所以大部分的句子呢就是四句，大部分是四句，可是有时候要讲的东西讲不完，它也会是六句，有时候也是八句。所以我们就用我们 的能力去把它划分。那所以现在大家就知道为什么我要帮大家选这本课本，这本真的很像课本，所以你可以在上面写重点，你可以在上面画画画画画你的要画的注记。好，所以你就这样子把它画起来。那我们上一次有大概读了一下前面 这一小段，对不对？他说文殊师利导师何故眉间白毫大光普照。好，眉间白毫就是他两个眉毛中间有一个像眼睛一样直直的。好，他常常要讲法之前从眉这白毫放光。好，哎，佛陀不是只会从这里放光，他会从各地方放光，每个地方放光他所要展现的那个宏观是不太一样的。好，从眉间放光好，放光的同时呢天上掉曼陀罗花。好我那天有跟大家分享了一下 那些图案，其实说法很多耶，有人讲曼殊沙华就讲的是红莲花，红色的莲花。好，曼陀罗花讲的是白莲花，也有这样讲法啦。好，那但是因为现在目前就是因为有那个曼殊沙华花嘛，然后 又有那个日本的烂花。好，那旃檀香风，旃檀就是很香的檀香。好，月可众心。好，以是因缘地阶震动，就是因为这样越放光然后 又下滑，所以地上呢非常非常的干净，然后世界有六种震动。好，十四部众衔接欢喜生意快然。好，这个快不是 快速的快，是快乐的快。好，非常开心。好，得未曾有这种开心呢，是从来没有的。好，眉间光明照于东方。好，照向东方，18000个国土皆如金色。好，都是金色的，从阿鼻地狱上至有顶。好，从最底的最底层的地狱最底层一直到最顶上，就整个世界看得清清楚楚。那么每一个这18000个诸世界，每18000个世界当中的六道众生，他的生死所趋、善恶业缘、受报好丑，好或者是不好，我都看得一清二楚。好，都一清二楚。好，不止如此，又看到很多的佛圣祖师子演说经典微妙第一。好，我又看到，用看到，睹是用眼睛看到的，其身清净出柔软音。你看，又听到，刚刚是看到，又听到，听到 他的声音非常的干净，然后非常的柔软，非常柔软，
在干什么呢？在教各位菩萨，很多很多的菩萨。好，我看到他在教菩萨，你看是不是跟刚刚一样，对不对？梵音深妙，令人要闻。哈，就梵那个他教课那个讲课的内容啊，非常的深，哈，非常的深刻，然后很棒，哈，让人家听了就很喜欢，就很想要继续听下去。我也希望，我也希望我讲课可以让大家一直留下去。因为刚刚看到有人在问那个 YouTube 上的，我现在打个岔哈。YouTube 上的影音我不会放下，我不会撤下来，除非有一天 YouTube 告诉我说我的权限已满哈。所以大家可以放松心情啦哈。那今天没有时间来上课，真的没有关系，只要找时间听，我觉得多少听一点啦、啊。好，我尽量可以讲的让大家觉得啊，听起来很开心这样子哈，欢喜信受哈。好，来，各于世界讲说正法，种种因缘以无量喻，哈，就是无量的譬喻啦哈。照明佛法，看到没有？佛法要用照的哈，开悟众生。好，所以我上次有跟大家讲说，有时候我们在看这个经文的时候呢，可以特别哈把某些字哈把它框起来。为什么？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下次什么时候看，那么下次再看的时候呢，也许你不记得我们上课的东西，但是你如果这样框起来的时候，也许会挑起一个印象。好，所以你知道佛法是用照明的，用照明的，就是说它是像灯一样照亮的。那至于什么呢？至于你能不能理解，能不能接受，能不能内化成你的行为模式，是你要负责的。所以他只负责开悟，好，他负责打开，他不负责把这个灯打亮。接着你要怎么去处理，你要自省，你要自己负起责任来。好，那这是告一个比较大的段落。好，那接下来呢，比较更细部的来讲说，那他怎么开悟人生众生，好，他如何，好，所以他就分组了哈。他说，如果有人遭苦厌老病死，好，我们上次有讲过那八苦，好，对于这个生老病死的苦，好，生老病死苦，这个求不得，怨憎会、爱别离这些苦啊，非常的讨厌，非常的不喜欢。那对于这样子的人，那佛呢就跟他说涅槃寂静，跟他讲说有一天苦会不见了。好，就是我们讲的四圣谛，就是苦集灭道，对不对？所以苦是会灭的。好，那么如果有些人呢，他的福报比较好，所以这是第二组了，看到没有哈？他是第二组哈，福报比较好，他曾经在过去生曾经供养过佛，好。所以他一心想要求更高的佛法，更高的佛法，那么 佛呢就会跟他说缘觉。你来看看什么叫缘觉，就是你从因缘法，从跟这个世间，你来观看春夏秋冬，沉住坏空，你来看看鸟在飞，水在流，你就可以更深刻的去体悟一些东西，我就不讲细节，这样。好，这是缘觉。好，若有佛子修种种行，种种恨，就是他做了很多很多的具体 的服务。好，我们讲说做很多志工，求无上慧，所以 求佛道嘛。好，所以那就跟他说菩萨道。好，就跟他讲成佛的道。好，所以我们看到这是什么？声闻缘觉菩萨 三班，好，三个组别，甲乙丙组。然后呢，他就叫一声文殊师利，我住一次，我在这里啊，见闻若是，就是看到这些事情，还有更多更多的事情，这么的多，我现在要大概说一说。好，那你就是我，像我刚刚讲的，文殊师利用你说啊，他不是在现场，他看得到，他不是说给文殊师利听的，他说给我们听的嘛，因为我们没有在现场啊，对不对？我们就错过了那场盛会，所以他就说，哎，我来说说，好，我来说说我看到的那些放光里面的内容。他不是讲说，哇，我看到的那个18000个那个国土里面呢，佛陀在讲法，各个佛都在讲。
好了，我就开始说了。好，接下来就是弥勒菩萨开始说了，他说：“我见彼土恒沙菩萨，恒沙哈。好，那么这个就是恒河沙数哈，就是像恒河的沙那么多的菩萨哈，用种种因缘而求佛道哈。那他们怎么求呢？好，他们怎么求呢？好，所以意思就是说，接下来，好，接下来呢？”都是在讲他怎么样求佛道，好，怎么样求佛道，好，这些菩萨们怎么样求佛道呢？好，第一种就是在干什么，在做什么，在做布施，在做布施，对不对？好，在做布施，好，有行施，金银珊瑚珍珠摩尼，好，摩尼就是宝珠啦，摩尼，珍珠摩尼。砗磲哈，砗磲玛瑙都是玛瑙是在那个石头里面的那个很漂亮的那个宝石，砗磲有点像贝壳类，反正就是很珍贵、很漂亮的东西。好，金刚就是钻石啦哈，各种珍宝，奴婢车臣就是都财产嘛哈，啊，宝饰、碾玉、欢喜布施，你们要通通给你啊，有人需要他就都给啊，这是。第一种，种种因缘就是不同的因缘。好，那回向佛道，愿得世圣，也愿得什么圣呢？佛圣，好，就是或者是菩萨了哈，愿得这个佛圣。那么三界第一诸佛所叹，好，三界就是色界、无色界，好，就是欲界、色界、无色界。好，那我们将来会再讲，因为你常听到三界哈，那。我们在这里 不多讲，因为多讲的话就大家会觉得非常非常的杂乱哈。好，就是大概分成这三种。那我们是欲界，我们是欲望诞生的，所以我们的生命里面呢基本上就充满了欲望，就是吃的欲望，各种欲望，我们是欲望的产物嘛。那修到更高一点可以进入到没有欲望的，没有欲望，就欲望已经没有办法左右他的生命，但是他还有形状，他还有外在的形状，这叫色界。那再更上去，连外在形状都没有，但是还在三界里面，就外在看不出来，但是他念头还在，念头还在。所以真正出三界成佛是也没有念头，也没有形状，当然没有欲望。好，这是我们 大概这样介绍就好。好，那将来我们有机会会把这个架构再仔细的跟大家说明。好，或有菩萨，好，四马宝鸡蓝笋华盖，这个宣誓布施，还在布施的那个过程当中，又见菩萨，好，那身肉手足及妻子，好，也都可以不要，目的是为了要求无上道。好，又看到菩萨头目身体。好，心要施予，注意那个心要，不要看那个头目身体啊，就是说没有觉得痛啊，没有觉得不舍得。好，因为你一旦通过了这样子的考验之后，你就会看待所有的因缘所生，没有什么拥有，所以给了就给了。当你发现没有任何东西你可以拥有的时候，就没有给这件事情，没有说我给你这件事情，我只看到说你需要。好，你需要那就拿去啊，那他本来不就不是我的。好，那这个部分我想我们在讲布施的时候，有非常重要的几点东西，我想在这里呢就事先跟大家讲一下哈。那能做到多少我们就看我们能够做到多少。当我们布施的时候，我们要先做到第一件事情，就是没有受，没有被布施的人，所以你不用去追索。好，你不用去追索他是谁，我为什么要给他。好，这是要努力去做到的。那 第二个是没有，注意好，我讲的东西都比较白话，所以你我想 我的目的就是要把它白话，就是说没有布施的东西，在你眼中当你这个东西给了之后呢，这个东西就不是你的，就把它忘记了。我们要努力了哈。那最后呢是连布施这件事情都没有。好，那
我们不要用布施两个字，我们就用给予。好，我们如果把这个布施两个字，我们如果把布施两个字把它涂掉，不要讲布施，因为那也太很佛教用语，我们就说给，我们就说给。好，那如果我们常常在练习这件事情的时候，这个布施这个功课才有真正在做。好，你说老师我听不太懂。好，简单的说，举个例子，你在马路上碰到一个路边的乞丐，那他不管用任何方式在讨钱，那你看到他的时候，只有你心中一个念头，你要不要给他？你要不要给他钱？不要就转身就走，不要想太多。因为此刻我没有那个感觉，我没有那个感觉，他没有办法叫我申请那个感觉。好，如果有，你就觉得啊，冬天很冷。好，那我刚好口袋里面有50块钱的铜板，那我就丢在那个扣扣里面。那么也许我不知道他会拿着50块去做什么，但是此刻我想要给他，我想要给，于是我就给了他。那你就不要去追索说他会不会是个骗子，他会不会拿了我的50块钱去买台湾啤酒。好，他会不会是受控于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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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对？好，所以就第一个没有这个人嘛，因为当下只有你的一念慈心升起。好，然后呢，你检查你自己确实有一个50块是可以给的，就不会影响到你的生存的那个危险性嘛，对不对？好，然后给了之后呢，这50块就没有了、哦。好，你就不要再去追说，哎，他拿那50块去做什么？好，那这件事情结束之后呢，就结束了。好，那也许等一下你就走去公车站，就刚好你走到的时候，你要等的公车已经跑掉了，你就不要讲说，哎，我刚才捐给乞丐50块，为什么老天爷没有对我好一点，竟然让我呢错过公车？那早知道我就不要停下来啊，如果我不给他50块，我就赶得上公车。那你刚刚那个所有的动作通通都白费掉。好，所以我大概跟大家这样讲吧。好，所以当你看到这些什么生肉手足妻子啊屋子啊这些的东西的时候，你不要去追究说为什么要这样讲、啊、那你给就给了，你为什么要把你老婆给人家？他只是举这样的例子是什么，就是说你真爱的、哦、你认为很珍贵的是你的东西，他现在要提醒你说没有一样东西是你的。好，我们必须要有这样的认知，所以我不拥有任何东西，只是我跟这些人事物怎么样短暂的相处。那因缘不合的时候，我们就是要分开，就是分开。好，那如果有人需要，那就给他。好，这是我们在练习布施的功课。你说，老师，这太难了。对，就是很难，才要修那么久啊。好，那为什么要？那既然这么难的事情，为什么要去做呢？你试试看。那么你的慈心一升起，然后你发现说，哎，我真的是拥有这样子多出来的东西可以分享给人家的时候，我跟你讲，那个快乐比你去买一样东西要快乐久很久啦，对不对？好，那我觉得是这样。好，就像说我今天在这里对着电脑讲话讲2个小时，我好开心，我好开心，因为我觉得哇，我第一个我很喜欢讲话嘛，我就想象有很多人对着我讲话，但是谁来听了课，我对我来讲，我不会想要去探究。好、啊，那我知道我讲出去的，因为我经过我的消化，我认为应该是给大家有所帮助的，那我就很开心。好，所以对布施来讲，他会讲他的意思是说，对你去练习，好，你布施是练习这些，练习这个舍。好，那也去检查你的有。好，然后你也观察别人是不是需要。好，所以你不可以把你不要的东西给人家，不可以强迫别人。所以布施的
前置动作是你要看得懂别人需要不需要，你要看得出来他需要不需要，这样可以吗？好，好，那我们大概在这边就做这样子的额外的解释哈。接着他又换一口气，又跟文殊师利说：“文殊师利啊，我又看到那些国土里面呢，好，那有很多的王，那就讲到说有很多的国王，他跑去佛那边呢，问无上道。”结果呢一问之后呢就心开意解，于是呢就宫殿也不要了，王位也不要了，就剃了头发呢就披上和尚袍就出家了。好，有人出家。好，那这个出家当然就是僧文众啦。好，僧文众，那也有看到有些菩萨呢，他是身为是比丘，但是他就躲到这个独处闲静，我们讲闲静就是没有人的地方，那非常开心的在读诵经典。那又有些菩萨呢，勇猛精进，入于深山，思维佛道。这样，刚刚那个照片啊，思维，认真的想。好，所以他一样一样一样的去列举，一样一样的分类。那你说他是讲给文殊师利听的？当然不是，他讲给我们听的。那他是真的真的只是要形容现象吗？当然不是。好，这段话是在整理所有修行的可能性。好，就是说八万四千法门，各种方式，你适合从哪里走都是 OK 的。所以他告诉你说有这种有这种有这种。我最后还是决定去 找一张我们常常看到的弥勒菩萨给大家看一下哈，你看差多少哈，你看这两位比起来。好，那如果各位对于这个藏传的佛教的文物有一些接触的话，那你会看到那个藏传的弥勒更是身材姣好，而且就站 S 型，就是有一个弯弯的这样。然后我再找，因为那个比较，因为藏传的佛像的样貌跟我们一般认识的不太一样。不过我觉得这两个对照已经很犀利了。好，来再看一下这个乐山大佛，大家看到那个人很小哈。也许在座各位有人去过哈，有人去过，那这尊也是弥勒菩萨，虽然叫乐山大佛，他讲就是弥勒菩萨成佛之后将来的样貌，所以他也是一个佛，他不是一个菩萨的样子，所以他并没有戴璎珞啊什么的，他是就只有披袈裟，跟佛像一样，不过他是脚丫子没有盘腿坐的佛，好像是脚丫子踩在地上。好，来，这是文殊师利菩萨。好，他骑狮子的，好，手上拿一个宝剑，好，那是智慧剑，好，所以他智慧第一，这个在大英博物馆。好，那所以你看每一个时期他在雕这个佛像的时候都有他当时期的审美观。好，那你看这个文殊师利菩萨，他就没有什么璎珞，没有什么太多的装饰。好，也许还是有人会问说，老师，到底他男的女的？就你不要再问这个问题。你希望他是男的还是女的？好，我们有讲过，大部分的，就是从很早以前，就是魏晋南北朝以降的时候，不管是菩萨也好，佛也好，他雕刻出来的都是以男生的相貌为主，男相啦。好，就是我们讲在佛经里面也是嘛，好，就是说我们要修到先变成男生才能够往上再修。好，那女性朋友就是心中会不舒服，我觉得你不要不舒服啊。好，你要认真的去思考为什么他会这样讲。好，那女生不适合修行，或者说女生修行比较困难，要先变成男性，这是什么意思？就是女性有一个特质是男生没有的，就是我们大部分的，我现在讲大部分，当然会有例外的，就是我们的心思比较细腻，我们的心思比较细腻，我们看东西比较敏感，然后呢我们会想东想西，我们会去周全。好，那所以呢这是一个长处。好，那我跟大家分享过这个长处哪里来，就是亘古以来，因为女性要负责照顾下一代，你是一个家庭的守护者，
那这个家庭的守护者，他必须要思前想后，他必须要想方求法的把这个安这个家安顿的安定，让每一个人都吃饱，让这个家是安全。男生不一样，男性呢就是出去做苦工打猎，好，所以他们头脑简单啊，不是讲笨的简单，是说我必须要做很快速的决定。所以我的察觉性，我的灵敏性，好，是长久以来的。好，如果是一个男性，他是优柔寡断的，在古早的生活里面，他很可能在一次狩猎当中就罹难了，那他就根本没有机会把他的基因留下来，所以是这样子流传下来。好，那但是在佛教的修行里面呢，我们需要的是念念不相续。好，那这个东西这样子的这种练习呢，对女生来讲是困难的，是真的很困难，所以我们要花比较多的时间去违反我们原来我们具有的习气。这样子就是说，为什么要先变成男生才会成佛，是因为所谓变成男生的意思是说，我们开始要把我们这些牵牵挂挂的会干扰于我们能够当下立断的这些所有的因子呢，慢慢的把它切掉。好，简单的讲就是说我们不要再去想说，哎，刚刚他讲那句话的意思是不是背后还有其他的意思。好，就是类似这样，那话过去就过去了啊，那话过去就过去了哈，那就不要想说，哦，我刚刚比如我刚刚举例子，如果我没有停下来丢那50块的话，我就追得到公车了，对不对？好，那啊就已经公车走了就走了，那就等下一班就好。好，那这是，所以大部分是这样。那什么时候开始菩萨有了女生的样貌？观世音菩萨，好，观世音菩萨也是很后来，也很后来，所以在唐朝的观世音菩萨还长胡子的啦。好，那因为很后来。观世音菩萨的画像要进入到女眷的闺房，所以不适合在女眷的闺房里面挂一个男生的画像，确实是这样子。所以画师们开始画女生的样貌，就越画越受欢迎，因为她看起来很像母亲的形象，所以观世音菩萨才会有很多女性的特写。她那个柔美，因为她温柔嘛，好，她温柔。好，所以你第一次看到那个长胡子的观世音菩萨，你也会觉得很觉得，怎么长这样子，那一样嘛，你看到那个长11颗头的观世音菩萨，你也会觉得很奇怪。好，请记住，所有的雕像都是表法，就是它只是一种写意，它不是写实，它一种写意，它要告诉你，你看到这个形状的时候，你想起来的是什么。好，我是说舍利菩萨是智慧哈。那所以呢，在中国中原呐、啊，有山西有一个五台山。那五台山呢，就是曾经有过这样子的传言，说文殊师利菩萨有在那里降生过，所以他是文殊师利菩萨的道场啊。那也有这样子的故事，有非常多的修行的和尚啊，就是出家人呢，他们就一定要去五台山的寺院呢，去干什么？去见文殊师利菩萨，看能不能得到智慧啦。就大老远跑去见文殊师利菩萨。好，那当然就这之下就有很多故事就产生了。好，那以后再跟大家分享。好，这样有个具体的画面，我们比较能够想象那两个这个主持人是长什么样子哈。好，那我们就回来看我们的课文了。他继续看了哈，就是说，那又见到一些离欲的人。好，这里就不是 他有时候是讲菩萨，有时候是 讲一般的人哈。离欲就是离开了一般凡世间人世间的欲望，也就是出家人啊，就是出家人，他们就跑到那种很少人烟很少的地方，然后呢修禅定。那修禅定呢，就得到五神通哈，五神通哪五神通啊？哈，就是天眼通、天耳通、天足通，哈，那这个他心通、宿命通，好，
那你说老师，你为什么不写？就不要写了，就以后还是会有机会哈。我只是念给你听。天眼通，天耳通，他心通。他心通是什么？看得懂别人在想什么。然后宿命通，能够看得清楚你为什么会今生长这样子，我一看就知道。我现在慢慢讲，你就知道神通是什么意思。那神足通，就是想去哪里就去哪里，这样。就是他们去修这个，修神通的。好，这时候有同学会问了，为什么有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六神通，为什么这个时候讲的是五神通，少哪一个？少最后一个。最后一个肉尽通是什么？完全没有烦恼的这个通。所以他的意思是说，你修禅定，修禅定没有错，你可能、把很多很多东西都修通了，但是这个漏尽通不是禅定可以达得到的，他大概是这样子暗示。好，所以这边是五神通，大部分的时候都讲的是三明六通。好，三明六通，这六个神通。好，我们慢慢会谈 这个神通是怎么回事。好，那你先把这些名字先记一下。那你说天眼，天眼什么意思？别人看不到的我看得到。天耳，别人听不到我听得到。好，我们先不要讲别的，就讲这两个，你觉得比较好吗？那你觉得要这样子的通要干嘛？对不对？好，如果你有天眼的话，好，你们家本来五个人，可是家里有25个人在走路，你觉得这样比较舒服吗？好，所以我们要谈的天眼不是这样子而已。好，不是这样子而已，是你看得透啊，就是说那个通透，那个通啊，那个字，你不要在意那个神啊，在意那个通啊，你看得懂，你看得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的意思是说，你除了表象上面的所呈现的事情，你看得到背后的原理原则。好，我大概用这样子解释，我们从这样的方向去思维，那么下课以后你思维一下 这六个神通是怎么回事。好，来，我们再回来看课文。好，那又看到一些菩萨呢，安禅合掌，以千万计赞诸法王。好，就是他是非常安定的合掌，在唱诵。好，那又看到菩萨呢， 智慧非常的深远。好，那志向就心意呢非常的坚固。好，能问诸佛悉闻悉受持，他问到的他求学都能够完全接受持。好，受持，来，这个很重要哈。受是什么？受是接受，对不对？好，完全能够同意，这样叫接受。那持是什么呢？是内化，我不只接受，而且它变成我的一部分，它变成我行为 的一部分。好，所以 你以后在很多很多地方看到受持，你自动把它分成这两个。好好，那又看到一些佛子定慧具足。好，定很重要，对不对？因为你不定，你根本没有办法去做很清楚的思维嘛。好，但是如果你只有定没有慧，那你就跟个石头一样啊，跟个木头一样，就呆呆坐在那里。好，你要有定，要有慧。好，所以呢，我们常常讲说，在佛法的修行里面呢，必须要怎么样呢？要戒，对不对？你要有戒是什么？给你自己行为的规范。好，那要去练习定。好，然后呢，要长出什么智慧来？戒定慧，就是我们的学习目标啦。好，戒是第一个，我们立定一些我们的行为准则。好，比如我们不要再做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这样子戒。或者是说包括什么？包括你承诺你自己每个礼拜一晚上7点半就坐在这里，看着电视上有一个看着电脑上面有一个人在哇啦哇啦讲话，讲了2个小时然后才结束，这也是一种约定，一种规范，都叫做戒。好，
那当然更扩展出去，就是说，哎呀，那我不杀生，好，那我不，我不妄语，或是我不怎么样，那个戒就会越来越那个绳子越来越多。好，那所以绳子是这个戒是一个绳子，它作为我们行为的一种准则，就我们知道有一个绳子，有一个规范在那里的时候，我们不要跨过去，碰到绳子就知道，哎呦，要出去了，这样子。好。好，那所以戒定慧这三件事情呢，在我们 的学习过程当中呢，是一直要不断的长进的。 好，所以他定慧具足，以无量欲为众讲法。好，所以他 为大众讲法，心要说法化诸菩萨。好，就能够度化很多的菩萨，破魔兵众而集法鼓。所以集法鼓也是说法的意思，就警醒大家，就提醒大家，那就已经在说法的菩萨了。又见菩萨寂然眼默，眼默就是非常安静，非常安静，而且非常安定，那个眼就是非常安定的，就是低调的安静。那可是呢，这个天龙恭敬，好，就天龙天，这天龙八部对他非常的恭敬，他也不会怎么样，心里不会波动，说哦，好开心哦，你们大家都，我粉丝好多哦，好，每天看着我被按赞的人数多少，没有。好，那又有一些菩萨呢，处林放光，他在森林里面呢，他自己在修行，好，但是呢，修行的同时呢，他会放光，然后呢，即地狱苦令入佛道。所以我们看到这里呢，它出现的是一个利人，好，就是一个利人跟利己的两个程度，好，所以这个放光是利人的嘛，好， 是利益他人的，但他在处林，他在林子里面修行是利己，所以他利己的同时他利人，他利人的同时 增加自己 的功力嘛，所以即地狱苦令入佛道，所以在这里谈的是这个。好，所以不管是集法鼓讲法，或者是这个处林放光，都是一种利人的，就是一种菩萨行，在开始在度化众生，在帮助，在饶益众生。OK， 好，又见佛子非常的精进，未尝睡眠，都不用睡觉，一直在林子里面走来走去，走来走去做什么呢？在勤求佛道。好，所以这是一个什么精进的表率，对不对？非常用功，非常用功。好，又见具戒威仪无缺。好，我们刚刚讲那个戒，干净，他的行为干净的像宝珠一样，他用这样子的方法来求佛道。又见佛祖助忍入力，好，那增上慢忍。好，这个字眼我们常常听到，什么叫增上慢忍？好，傲慢就傲慢，什么叫增上慢？因为自己觉得自己学问很高人一等而傲慢的人，不是普通的傲慢，不是因为长得漂亮傲慢，不是因为有钱漂亮有钱而傲慢，而是觉得我懂得比你多，你讲的都是错的，这样子人叫增上慢人。好，他说有些佛子呢，他能够碰到这种非常傲慢的人，羞辱他，骂他，甚至于打他，他都能够忍下来，他都能够非常平稳的。好，因为他为什么能够忍？因为个人不同嘛。我在修行什么，你并不知道，所以你骂我的东西是跟我没有关系的。好，是跟我没有关系的。好，譬如说，譬如说你，我们举一个这样的例子好了哈。就譬如说你每天都决定自己要走一万步，假设啦。好，那于是呢，你每天时间到了以后，你就开始出去走。那你就碰到这种真善慢人，他懂得好多健身的道理，他告诉你说走路不好啦，哎，怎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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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就跟你讲一大堆。然后呢，你可以笑笑的跟他讲说，好，谢谢你的建议，但此刻我觉得。我觉得我出去走路很舒服。好，这懂吗？就是说你不会因为他这样子指责你，然后你就会很生气，然后跟他对骂，好，或者不会。这讲的这个忍是这样子的意思。好，并不是说哦，他妈我很生气，可是因为我是学佛的人，我不能发脾气，不是这样子。是说哦，
你看看他多么的执着，哈哈，他认为对的事情他就不准别人不去做，好，这样的吗？所以当你不顺从他的建议的时候，他就啪一直骂你，一直骂你，这样子，好，这样懂吗？就是我们会日常生活中我们碰到很多这样子的人，对不对？好，那他觉得什么东西是好的，那然后你，哦，譬如说这个麝香葡萄很好吃，很好吃，你要讲说我不喜欢吃绿色的葡萄，哇，你怎么可以这样子？这样子，类似这样。那这个不是真善慢，这个吃葡萄这个不是真善慢。我讲的是真善慢，绝对是说，因为我懂得比你多，我认为我懂得比你多，然后我说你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好，那你如果不照我的建议去做的话，于是我就开始一直骂你，一直骂你，一直骂你。好，你这个不长进的家伙，你知道吗？你等着倒霉好了，什么这样子？但是我们修，我们懂得佛法的人，我们会告诉自己说，哦，也许他讲的是对，但此刻的我还没有办法做到那样子。那所以我可以心平气和的跟自己讲说，哦，我没有办法做到。那他生气，他辛苦了，所以我们还念佛回向给他，希望他不要那么生气，这样子。好，这是忍辱 的精髓哦，就是说什么叫慈悲没有敌人嘛。当你听到有人在骂你的时候，你不是第一件事情想到说他怎么可以骂我，他怎么可以这么没礼貌。好，这是第一个，我们不要这样想，没有什么没礼貌，就是他在表达他的情绪。第二个是我们也不要想说你怎么没有那么没有家教，讲话那么粗暴野蛮，我们也不要去讲这个，因为他在表达他的情绪。好，那我们当我们想了这两个之后呢，我们就看着他在骂人，然后就心里想说，哦，好辛苦哦，他这么生气，他在骂人，好辛苦哦，而且他骂我，啊，我又不会照着他做，那他不是更生气吗？希望他不要那么生气，那心中默念说，希望他有一天可以来读法华经，就不会生气。这开玩笑哈，读了《法华经》可能还是会生气哈，没有那么神奇的仙丹妙药。我觉得还是每一个人想不想要改变你现在的状况吧。好，如果想，其实有很多方法可以帮哈，但如果不想，真的就神仙也没辙哈。好，又见菩萨离诸戏笑。你说哇，老师，那我们就没办法，因为我每天都很喜欢看这个戏笑，就是一种不是像我们讲说开心的笑啊，是说就是短暂的那种欢乐的场合啦。就是说他讲就是说生活，一般生活哈，以及吃见所，就是不会吃吃恋恋的他身边的人。而选择把这些时间呢去亲近智者，好，为的是什么？为的是要让我自己的心灵得到成长。好，所以一心除乱，摄念三林，啊，一千万岁以求佛道。好，长长久久。或见菩萨摇扇饮食百种汤药，施佛及僧。啊，这又回来这个供养跟供养和布施。好，把所有的饮食啊这些各种吃的东西呢拿来共生及佛，或者是衣服，好，施佛及僧，名衣上服。好，那上服是上好的衣服，不是上身，不是那个上衣，价值很高的好衣服呢也拿来供养。好，千万亿种旃檀宝舍，木头盖的房子，众庙卧具那个铺盖铺垫了，那个年代没有床了，他们就是在地上铺那个睡垫，也拿来供养。那庭园，好，清净园林，花果茂盛，好，又流泉，又流水，有泉水，有浴池，这些也拿来供养。好，那你又问了，老师，佛要这个干什么？不是他要这个干什么，是当我们发了那样子的一个成佛的愿的时候，我们就会想把我们有的好的东西都拿来做供养，是这样子的心情。如是等施种果为妙，就是种下去的为妙，欢喜无厌，求无上道，完全不会觉得厌烦，非常的开心。
好，这是他看到的。还有一些菩萨呢，在说极灭法，好，种种教招无数众生，好，再开始讲啊，苦集灭道。又有一些菩萨呢，观诸法性，好，观看这个法指的是这个哈，是所有的事物现象，它的特性，好，无跟有两个相，犹如虚空，好，就是他在观看，就是他等于在观照，在观想这个所有万物的所有事物现象呢，他从有和无啊，就是空跟有这两个同时，无就是变化多端嘛，好，就是说，哎，它确实是存在，可是它马上就不存在，好，犹如虚空，就是像在虚空里面，其实什么都没有，只是因缘和合而有，然后因缘分散就没有，好，所以有些菩萨是从这上面是下手。好，又见佛子心无所着，好，没有粘着，如此依此妙慧求无上道。好，然后他又叫了一声文殊势利，哈，就是这是他们的习惯，讲一讲话，喘一口气，又再叫一次，哈，他说又有菩萨佛灭度后，就是他看到的那个18000个佛徒里面，他说看到什么呢？佛灭度后供养舍利。好，舍利就是抄下来。我上次有提过嘛，舍利是什么？就是焚烧过后，就是尸体焚烧过后剩下来的一部分。哈，它不见得是结晶哦，哈，它可能是没有烧完的尸骨，哈，可能是骨头，主要是骨头啦、指甲啦、牙齿啦这些，哈，没有烧干净的供养。好，又见佛子造诸塔庙。无数恒沙严饰国界，宝塔高庙高五千由旬，纵广就是长宽2000由旬。好，好，由旬是一个什么呢？它是一个长度单位。好，它是一个长度单位。多长呢？我不喜欢去换算。现在的长度，他说呢是最后的定义啦。好，最后定义是呵呵一昼夜啊，就是一天一夜24小时，他可以走也行军队行巡走不休息，可以走多远？在几十公里吧，对不对？几十公里走不了，人一天一夜走不了100公里吧。好好，你看几十公里，也就是几万公尺。好，那五千，假设10000公尺的话，那5000由旬呢？就5000个10000公尺，就是5000万公尺、啊、所以在佛经里面呢，常常都有非常大的数字，像什么恒河沙数、啊、就是有很大很大的数字。那在以前，如果没有人跟你解释的时候，你会觉得说这是就完全就不切实际。不是，我们再一次讲。他要用这么大的数字带着我们走向我们的思考方式有无限宽广的可能性。好，所以数字一定要大。好，数字啊，越大越大，大到没办法说，它就不可说。好，不可说，不可说，还不可说乘以不可说。好，已经不可说了，还要乘以不可说，你看有多大的数字。好，好，每一个塔庙各种床幡，然后那就是那个布条。布的那个旗子啊，好，床幡，珠胶路幔，就是有很多珠子所串起来，然后网就是编成网子的，然后那个窗帘一样的东西哈，宝铃和鸣，所以通常他们那个塔上面都会挂铃铛，有点像风铃，可是它就是一个小铃铛，所以风吹起来的时候就会亮亮亮亮亮亮亮，会一起响一起响。他讲的是起那个塔的形容那个塔，那诸天龙神，人即非人，香花霁月常以供养。所以大家因为听到那个声音，还有那样子的塔，就是会有天龙八部过来，还有各种的音乐啊、香啊过来供养。好，他说文殊势力，诸佛子等为供舍利，严饰塔庙，国界自然殊特妙好。
如天王树奇花复开，就好像花开花一样，那一整个那个塔。我本来要讲101的，可是这边今年101的那个烟火实在太恐怖了，看起来很像火烧，所以我们就 不举那个例子。他的意思是说，那个塔庙呢，被他庄严的，被他装潢的呢，装点的呢，就好像天上面的最了不起的树一样，整个花都开了。他只是用一种对比的譬喻的方式来跟你讲那个塔庙有多漂亮。佛放一光，我及会众，我以及与会的大众，见此国界种种殊妙。我们大家都看到，那诸佛神力智慧稀有，放一净光照无量国，我等见此得未曾有。得什么未曾有？欢喜惊讶开心。他说佛子文殊，他就 叫文殊师利，这次不是叫文殊师利了，就尊称他说，哎，文殊师利，你是佛的儿子，就是意思就是说啊，你跟他这么熟，愿啊，我愿你能够决定能够察觉，或者说能够知道大家的疑问，四众心仰，你看大家都非常非常的敬仰你，所以抬头看着你，瞻人及我。这个人就是您呐、啊，仁者啊，就是您呐、啊，看着你跟我啊，你看两个主持人是不是这样要对话？你看看大家哈、啊，与会的大众呢，都非常开心的看着你跟我啊。好，那你要不要说一说？好，世尊何故放四光明？啊，为什么世尊会放这样子的光明呢？啊，就是说，哎，大家都在等着我们回答，是不是？啊，所以，你要不要来说一说呀？他说佛子实答，他说佛子您呢、啊，就指的是文殊师利，说那你呢，如果在时机成熟的时候呢，能够回答大家的话，然后能够让大家解决解决大家的疑惑呢，让大家开心，决疑令起，这样懂吗？我们要把它学下来嘛，对不对？以后问人家问题的时候就跟他讲说啊，请你这个发就慈悲心肠啊，好，那决疑令喜，就让我开心。那我的疑问，你说老师，你这样子，我如果这样子写 line 给我的朋友，他一定会觉得我可能快要疯了，怎么讲话讲成这样？开玩笑的哈，我们现在人不讲讲话的，可是就是偈子是这样子的一种诗歌体。好，何所饶益眼思光明？好，再问一次说，到底是为了什么？何所饶？你是为了要给我们什么好处才表演这样子的声光秀这样子。佛座道场所得妙法，未欲说辞，未当受记。好，有没有？你看啊，铺陈了，是说那佛坐在道场，他得到的妙法，他放这个光是为了要说他的妙法呢，还是要帮我们受记呢？那我们读过的人就知道说两者都是。所以你看，在一个主持人他在开场的时候，不经意的他就把这一场法会这一场演讲会的重要的宗旨给讲出来了。法华经我们现在已经看到了剧透了，他是要怎么样，要佛陀要演说妙法，同时要为大家怎么样，好，为大家受记。受记是颁发，颁发什么？颁发证书。什么证书？成佛的证书。这样我剧透 OK 啦哈。哦，所以我们要读的经书是这样子的哈，他会为我们大家颁发将来会成佛的毕业证书。好，是诸佛土众宝严净。他说，就回到刚刚那个放光嘛，好，看到这些国土呢，非常非常的漂亮啊。这个严不是严肃的严，是非常的繁复而美丽的一种整齐的、有规律的，类似这样子的美好啊，又干净，也看到了那么多的佛哦。这个因缘绝对不是简简单单的，一定是有大事要发生哈。那文殊师利，文殊当知，文殊师利你应该都看得出来嘛，四众佛子，还有什么天龙八部以及各个神，
瞻察仰者，又再一次瞻察仁者，就是说，哎，通通都在看着你哦。好，通通在看着你哦，看着你做什么呢？看着你告诉我们说为什么会放光。好，所以你看讲了这么大一篇哦，你看我们念了两个小时哦，他才把最后的问题问出来。好，我最后的问题问出来。好，那你说老师，那文殊师利会怎么回答呢？好，会怎么回答？他会不会又绕圈子呢？其实我们就是往下看下去嘛。好，好，在这里呢，我想要跟大家提醒一下，就是说我们读《法华经》有几种读法。好，当然第一个就是说佛教徒我们读到的是佛陀在最后一场的演讲会里面所讲的内容。那我们要知道他讲的内容是什么呢？是交代遗言，好，就是在讲遗产，分配遗产。那他的遗产是什么呢？就是要大家承接这个家业。什么家业呢？就是传道弘法的家业。那他的遗产是什么呢？帮我们每一个人都发了什么未来的成佛的证书。所以每个人都有哦，只要有听到的都有，所以我们也有哈。这是法华经的特色，所以很多人会跟你讲说成佛在法华，成佛在法华。好，那你不要误会说我在法华经里面会找到一个 SOP， 好，我们照第一步第二步第三步第四步然后我们就成佛。好，这句话对也不对。好，那么对是我们在法华经里面会清楚的看到我们如何成佛。很简单，就是你发菩萨愿行菩萨道，你只要发利他的愿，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你愿意开始比照跟着菩萨 的脚步走，那佛陀就会接引着你一路往成佛的路上走。这就是 SOP， 只有这条路。你说是讲了我还是不知道什么叫菩萨道，对吧？好，那我们慢慢讲。好，那这是我说这是对，那也不对，就是说你找不到一个说啊，那我可以打勾，我总共有一百样事情，我只要完成了我就成佛。好，或者是说你要给我一个时间，好，那我念大学要四年，我念研究所两年，那我成佛要多少年？这没有答案的，没有答案的。好，为什么没有答案呢？因为你不知道你已经走了多远了。我再一次要跟大家想象一下这样子。你说哇，朱老师你是老师，你懂好多，你好会讲哦，所以你一定很厉害。没有，也许你比我厉害，而且极可能你比我厉害，只是我比较会说而已。好，也许你完全不知道，不是也许，就是我们完全不知道我们过去生是什么，对不对？那么有很有可能当初我们都是同学，那我就是那个上课爱讲话被老师叫出去罚站的那个，最后我就要一直讲话、啊、大家都是很认真学习的那些，所以就是生生世世要扮演那个听课的那个角色。我们要这样子去想我们的生命的轮转，这样子我们才会在每一期的生命呢，我们都非常非常欢喜的能够学多少，然后能够听到多少，在滋养我们这一段时间，让我们下一个念头比上一个念头更加的清净自在。这是我们学佛的主要的好一个图像。好，我套一句常常我要引用的一个法师他讲的话，就是说那学佛我怎么样去检查我有没有进步。好，就 我靠近成佛有没有更靠近一点，还是远离，还是走差了路？那就是检查一下你有没有今天比昨天少一点烦恼。好，你有没有比以前少惹一点麻烦，好，少让别人烦恼。你有没有办法察觉你有让令比使别人烦恼？那你现在有没有比较少这样子的机会使别人烦恼？好，使自己烦恼和使别人烦恼都有减少，那就是朝着成佛的路在走。你说哇，好抽象。好，那没有关系，我们就不要去想那个最远最远那个愿景是什么。好，像宽谦法师讲的，我们就只问耕耘不问收获，我们就静静的做，能够进步多少进步多少。我们从这样子的文字叙述里面去体验到一些
不一样的体会。譬如说，像我刚刚跟大家提醒的，什么叫天眼通，什么叫天耳通？好，天耳通是我真的可以听到隔壁的人讲话，你听不到，我听得到，叫天耳通吗？不是，是我当听人家讲话的时候，我听得懂他没有讲出来的话，我听得懂。好，所以这个态度上就不一样，好，这个解释上就不一样了。好，好，那我们今天在上课，在下课之前呢，我想预告一下，我们就看一下课本哈，因为我们下礼拜才要继续讲下去哈。那文殊师利有没有直接回答弥勒菩萨呢？答案是有。哈哈，我说读法华经还有另外一种读法，就是我们把它当做一种文学来读。法华经在书写的过程当中，我觉得非常精彩的是它那个松松紧紧、松松紧紧的那种很自在流畅性。好，当我们正在为这个弥勒菩萨啰啰嗦嗦讲了那么多话的时候呢，我们以为文殊师利菩萨是不是也要跟他一样又啰啰嗦嗦讲很多？没有，文殊师利呢就马上呢非常非常明快的讲说，如我为蠢，就我们看22页下面，照我想啊，我这么认为啊，今佛世尊呢欲说大法，他要说大法，好，要讲很大很大的道理，好，欲大法语，吹大法锣，击大法鼓，演大法义，好，他就把答案讲出来，你说哇，铿锵有力，对不对？好，我们本来在那个很繁复的那种很，然后突然之间啪一下有一个非常非常轻快的一个答案出来。好，他就说我知道了。好，你问我答案，我直接告诉你说佛陀要讲大法啦，所以他先放光啊。好，接下来他才去阐明说，为什么我这么果断的，我这么就是说斩钉截铁的，我知道。好，我这个答案为什么会这么快的回答出来？好，因为我有经验的，所以他就说，哎呀，我以前啊碰到了什么事情，所以我们下礼拜呢就要来讲一个非常非常长的故事，可能一个礼拜讲不完。谁讲故事呢？文殊师利讲故事给我们听。好，那我们期待下礼拜在这里跟大家一起来听文殊师利讲故事咯。好，那一样我们最后大家一起来回向。好，那我们把我们今天很开心读法华经的心情以及我们的收获，那我们一起回向给自己，也回向给没有来听课、没有能力来听课的人。好，请大家双手合十，让我们一起发菩提心，行菩萨道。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愿以今日大众念经、读经、听经的功德，回向法界众生以及我们亲近的朋友、家人，还有这个世界上我们不认识的众生，希望大家都能够心安平安、离苦得乐，早日成佛。阿弥陀佛。向上一问讯，向祖师大德一问讯。好，大家相互问讯，谢谢大家。希望下礼拜我们能够在这里再相见。谢谢。